向日葵花语。向日葵的花语是信念、光辉、高傲、忠诚、爱慕，寓意是沉默的爱，代表着勇敢地去追求自己想要的幸福。向日葵又名朝阳花，因其花长朝着太阳而得名。向日葵是菊科向日葵属草本植物，原产于南美洲，现欧洲、北美洲、中国都有分布。向日葵耐受高温和低温，对土壤要求较低，具有较强的耐盐碱能力，而且还兼有吸盐性能。向日葵用途主要分两大类，食用和观赏。向日葵种子叫葵花籽，含油量很高，为半干性油，味香可口，供食用。花穗、种子皮壳及茎杆可做饲料及工业原料，如制人造丝及纸浆等，花穗也供药用。向日葵花盘形似太阳，花色亮丽，淳朴自然，充满生机，一般成片种植，开花时金黄耀眼，极为壮观，深受大家喜爱。